朋友们如果说自己的雨刷片坏了，换雨刷片的话，记着不能选择这一种，就是我手里拿的这一种。我之前呢有一个视频，就是教大家如何清理自己的雨刷片怎么样清洗不用换，可以用7、8年都没事的。但是有一个讲车人看了我的视频以后呢，他就拿出了这种雨刷器，给大家讲了说这种雨刷器可以用100年。其实这种是什么雨刷器？如果是一个老司机的话，他看到我拿这个雨刷器，他肯定认识。这一种就是10年前的老式车上的，现在呢全部都变成了直接呢就是无骨雨刷，它里边没有这个铁架子，直接呢就像我车上一样。给朋友们看一下为什么不能选这一种呢？先给朋友们看一下，现在我们车上呢用的都是这一种，你不管你是奔驰、宝马还是进口的国产车，现在配备的都是这种无骨的雨刷片，就是这样结合在玻璃上以后呢，它比较软，结合的比较紧，而且它还有一个优点呢，就是噪音比较小。如果说让大家重新换回这种老式的，我是好不容易在仓库找了一个这种老式的，还是新的，但是不会再给车主装了，因为它比较重，会增大我们雨刷电机的负担。而且呢，它结合玻璃的时候，朋友们可以看到，虽然说它上面呢是双压，就是它就是别人就是上一个讲车人讲到，它是一个双压的，那边一个这边一个，然后一个大的铁架来压着它。它确实比较耐用，但它的缺点就是噪音比较大，而且呢后期容易压不紧。不是说它双压它就结合的更好，双压不双压的话，承受在玻璃上能不能结合的更紧，主要原因呢就是看我们的车上的这个雨刷臂。雨刷臂朋友们看，它里边呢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回位的拉力簧，这个回位的拉力簧一旦摊了没劲儿了，那你前面就是装了这种原车的无骨雨刷片也不行，它就始终的压不紧。我们每次洗完车以后，中间这个位置呢始终有一道水印呢没法清洗干净，所以说它这个方法不可行，朋友们一定要注意。不值得呢，你再去买这种老式的雨刷，一定要用现在的这种新款。你的雨刷器、雨刷片的噪音确实比较大的情况下，不想更换，有的时候3、2年确实是没必要更换。都是呢，很多呢都是上面这个胶条呢太脏了，我给朋友们讲过。然后呢，用咱们刷锅的这个钢丝球，我们用洗洁精给钢丝球上给它挤一点，好，挤一点，给它用水给它混合一下。我们只需要把雨刷片把它提起来朋友们不要把雨刷器给，如果你会拆的话你就拆下来，你不会拆的话直接提起来就行。主要原因就是朋友们可以看到这下边的这个胶条呢，只要它没烂，我们都这样可以给它清洗。大家不要想着它有多么高科技什么，它和我们家里边的一块抹布是一样，因为大家经常只在玻璃上刷来刷去，把那些脏东西全部都吸附到这个雨刷臂的胶条上，所以说造成它脏，它一脏的话就发硬，那么接下来的话长时间它的异响就非常明显，而且刷不净。如果说玻璃上这个油腻或者油渍比较大，我们先给它撒一层洗洁精水，混合洗洁精的水，这样比较大的颗粒状全部都会给它刷掉的。如果朋友们上面长的有这种长时间氧化的这种鸟屎或者是虫的尸体之类的，它会氧化在上面，形成一种很难清洗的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汽油或者是稀释剂来玻璃进行一个试擦，都可以清洗的非常的干净。上次有个朋友说，我把你的2样东西给搞反了，我用钢丝球呢把玻璃给刷了刷。大家记着，这个铁质的东西千万不能在这个玻璃上刷一旦刷了以后呢，你晚上再开车的话，它的砂纸印，它这种划伤的印呢就非常的大。我们开车的时候透过这个玻璃，你看到一玻璃全是这个印，所以说不能用钢丝球刷玻璃，它只能刷咱们的雨刷的这个胶条。现在呢，朋友们都了解了，这种无骨雨刷片就是现在比较高科技吧，或者是现在车上都是这一种，你没必要换成别的造型。这一种它就比较轻快，而且寿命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长的。如果咱们是原车的，我建议朋友们不要换。如果它异响或者是刮不干净的话，咱们只需要对它一个清洗。朋友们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手把手的教大家怎么样清洗，非常的透彻。玻璃上如果有那种油渍的话，就用洗洁精，用鞋刷呢多刷几遍，
就绝对呢没有一丁点问题了。越是这种原车的越是耐用。如果朋友们现在很多网上网购9.9块买一套再送一套那种东西，我也见很多车主买来让我帮他装，用不了3天就坏了，很多都是这样。如果咱们买雨刷片的话，你相对来说在网上是可以的，选择一个牌子的，30-40块钱、50-60块钱买的一套呢，用个1-2年都没事。原车的话，绝对是可以用个5-6年、7-8年是绝对没事的。这就是它们的差别，看着一样，但是它们里边用的胶质不一样，所以说原车的最好不要换。对你有用的话，记得点赞、关注、加评论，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再见。